我们讲解一下币安比特币分风采的一个三星外接方案。首先呢，我们要选择方案设定，这里呢方案比较多，对不对？我们可以把它清空一下，然后选择添加，添加方案呢，我们选择三星外接方案这里呢，然后我们选择这个定码外接方案、外接计划然后这里呢选择后三前中后我们选后三，只选单式。然后这里呢我们要找到只选单式，因为你可以看一下它的开奖结果是一样的04010401然后我们选择只选单式，这里呢有后三，好，我们选后三。然后注数呢我选择600加，然后周期呢可以选择三个周期3个周期。然后我们开始搜索计划，好，那选择第一个计划，这里呢选择后三单式后三单式。那么我们开始外接计划，首先呢把这个锯柄拖过来拖到这个方框里，然后我们搜索玩法名称，我们分析一下后三单式，对不对？是后三单式直接分析就好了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计划预览刷新603注，对不对？603注。然后呢我们选择这个背投计算器，好，这里呢我们选择17的一个计划，注数呢603。然后呢原模式是2元，奖金呢1950，对吧？1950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原模式它本金肯定比较高，那么我们可以分模式 0.02， 对不对？那么分模式的奖金 1.95OK， 我们计划一下19.5，好，对不对？19.5。那么这里的资金呢还是比较多，那么我们可以离模式1.95离模式，这是离模式。然后这资金呢就是各10、100、千万、1万7还是可以接受的然后我们把这个倍数呢填过来主要的是这倍数1倍、2倍、6倍、17倍、49倍、139倍、397、1132、3229、9209把这个倍数填过来，1倍、2倍、6倍、17倍、49倍、139倍397倍、1132倍，然后呢是3229、32299209。整体的一个资金呢是离模式，资金呢不多1万1，对吧？累计就是1万7，2万块钱这个方案是可行的然后我们点保存输入金额必须整数，我看一下哪里出错了。好，我看一下选择分模式试试。这应该是这个输错了我看一下这样是可以的，刚才那个输错了是空格的问题。好，我们再把这个倍数填进去，1倍、2倍，然后是6倍、17倍、49倍、139倍、397倍、1132倍、3229倍、9209倍。好，我们点保存离模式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打勾当然你也可以前中后，这里就有很多计划，前中后都有这里有前三、中三都有。那么我们可以几个方案一起设定，对吧？你也可以设定这是后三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选择中三外接方案，好，然后这里对吧？这外接计划中三只选单式分模式，然后把这个中三，这个是中三，对吧？也是可以的也是可以把它直接拖过来拖过来之后，然后分析一下玩法名称分析一下后三单式，对不对这里是后三单式，我们选择一个中三单式
中山单式，然后选择开始搜索住宿呢是600家500家600家都可以。好，我们选这个中山单式我们把这个拖过来然后分析一下中山单式 OK。然后倍数呢就是刚才这个倍数后山单式的一个倍数。好，把它复制过去。好，这里呢，然后我们点自动投注这里就可以了这里就出来了。好，那么今天呢我们就讲解到这里。